朋友们听到了没有？我们半夜3更听到这个呼噜声，你说谁睡得着？现在是1点45分钟，我们3个人，你看，杨一哥顶着个黑眼圈，你睡得着吗？你是不是吵醒了？吵到我房间，你在隔壁睡是不是？贝贝，你是不是也被爸爸的呼噜声吵醒了？大家来听一下啊！大家有没见过这样打呼噜的人？实在是太吵了，捏住他的鼻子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，不打呼噜声音实在太大了。爸，你有什么办法才能让爸爸不打呼噜？我都好困了。对呀。哎，我想到一个办法，什么办法？你们跟我来。Later. 记住我刚刚教你们的没有？准备好了吗？开始！哎呦我的妈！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哎，老婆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你说怎么了呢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我哪知道怎么了？到底怎么了？我哪知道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杨一科，你拿个盆干嘛？对啊，叫你你知道为什么不？哎，为什么不？我的天呐，你刚刚打这个呼噜啊，人家他们2个人在隔壁睡觉都吵醒了，你知道吗？所以我们要有那么夸张吗，老婆？没那么夸张，我等给你听一下，我录了视频，以视频为证，还有那么夸张？这个比雷都响，跟打雷一样的。我怎么自己都没听到啊？你自己打的，你自己。是啊，我没听到啊！你们这是骗我吧？半夜3更的，看现在几点了刚刚我看的是1点45分。 ？1点45分就把我吵醒了。你谁让你自己打呼噜打这么响啊？是不是啊，杨一哥、贝贝？你搞得人2个小时睡都睡不着，我的黑眼圈好严重，你还怪我们？我困死了啊，困死了！还让他们人睡觉了？谁告诉你们要你们用这种方法来搞我的？老婆，你这个，哎呀，我真的没想到你原来是你这个，哎呦我的妈！大家有没有见过这个人？半夜3更把我们全家都吵醒了，这呼噜声跟雷响一样的。大家有没有见过这样同款老婆？有没有同款老公的？有没有同款老婆啊？半夜3更把老公吵醒？